检查一下。你嘴里有煤气罐吗？那是雷碧。雷碧。哥对时尚从来不瞎摆活，跟着节奏来说爱我爱我，来跟上我的步伐一起游。哎，东北爱情故事浮现在我脑海，老妹儿我不是 OK 了。哪有更完美？兰花惊艳，红尘似水，zan起红台挽起。玩什么非遗呀？早点回去嫁人吧你！嫁人吧你！消消气，请您欣赏川剧变脸。滚开！就你这小胳膊，非遗迟早要毁在你的手上。自古巾帼不让须眉，请您尊重。不尊重你咋了？是吃这碗饭的料吧你啊？要不看你是个女的，找他动手打人了你。别人这个哪有这么大？打扰了，再见，哈哈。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请。请赐教。游刃若火，果然惊艳，到我了。气运丹田，铜皮铁骨，可惜力道不足。你小子没劲儿啊！佩服佩服，但当我拿出这个，我们下又该如何应对？什么玩意儿啊！网上都揭秘了，不是破煤油吐一下吗？就是啊，吐火乃川剧国粹，没有大家想的那么简单。我把你这油给生了，我看你怎么吐！请您尊重非遗文化，不尊重你咋了？来来来，你要能用这个吐，我把这只火棍吃了，你信不信？
球号呗。臭卖艺的，不配加我微信。小妞，来陪大爷耍耍。哎呀，我走了。住手！放开他！哎呦！哎呦！什么玩意儿？你为什么要救我呀？因为我师傅说过，我们非遗传承人。住手！我不齐。小姐是吧，大爷？我不想再坚持了。别开玩笑了，咱们休息一下再来好不好？非遗现在没人关注了。剧场现在也倒闭了，我们散了吧。你忘了师傅临终前说的话了吗？这不是你从小的梦想吗？1分钱可以难倒英雄好汉，但难不倒我们对非遗文化的传承。我要挑战把非遗带到马拉松赛场啊！现在就在全国最大马拉松赛道上，非常的紧张，加油！正式开跑了，加油！奥运冠军陈梦在15千米对向板加油点位为选手们加油发补给，让我更有力量。看到我的队友和陈梦老师站在一起表演非遗，备受感动。我一定要坚持下来，就像传播非遗的志向从未改变。把非遗带上我们的马拉松赛道，真的感谢兄弟们的支持和加油！终于获得了奖牌。服死了！给爷吐个火我看看。哎，咋了？戏子不就是要钱吗？这游戏，请您欣赏川剧吐火。什么玩意儿啊？没事吧？没意思，臭卖艺，臭卖艺！等等，咋了？非遗文化不能用金钱衡量。服死了！给爷吐个火我看看。哎，咋了？戏子不就是要钱吗？这游戏，请您欣赏川剧吐火。什么玩意儿啊？没事吧？没意思，臭卖艺，臭卖艺！等等，咋了？非遗文化不能用金钱衡量。小姐姐加个地球号呗。臭卖艺的，不配加我微信。小妞，来陪大爷耍耍。哎呀，我走了。住手！放开他！哎呦！哎呦！什么玩意儿？你为什么要救我呀？因为我师傅说过，我们非遗传承人。住手！我不齐。一个女孩玩什么非遗呀？早点回去嫁人吧你，嫁人吧你！消消气，请您欣赏川剧变脸。滚开！就你这小胳膊，非遗迟早要毁在你的手上。自古巾帼不让须眉，请您尊重。不尊重你咋了？是吃这碗饭的料吧你啊？要不看你这个女的找他妈动手打人了你！什么玩意儿啊？天天只会吐火，腻不腻啊？就是。请您欣赏中华剑舞。妈，俩女孩丢人现眼，赶紧找人嫁了吧！非遗迟早回你们手上。站住！请等走非遗文化，谁说你是不能？